震惊现实批，现实批震惊。大家好，我是彭文正，我是李新玉。今天是台湾民主历史性的一刻，不同于以往过去的两次政党轮替，第三次的政党轮替，民进党中央、国会、地方都大获全胜。今天台湾的历史将要开始全面改写。好，至于各界瞩目的蔡英文就职演说内容是不是有符合各界的期待呢？在今天我们邀请来宾为大家一一解析。而今天来访的外宾以及国宴的来宾有哪些人呢？背后又藏着什么样的政治学和外交战的学问呢？政经谢时批也要讲清楚说明白。好，此外美国跟中国怎么看待蔡总统今天的就职典礼和演说呢？在昨天传出中国网民还呛瞎说要到蔡英文的脸书上去大大祝贺，未来两岸关系会有什么样的发展，我们也将会有这专业的分析。另外呢，美国对于两岸的关系真正的态度是什么呢？我们也有第一手的消息。马英九时代过去了，今天过后台湾是不是将会有不同？政经谢时批会给你最完整的资讯。我们首先还是来带您看一下蔡总统今天的演讲内容啊，首先来看一下啊，这个让国家往前走，他的就职演说最主要的一些重点，其实根据我们所了解啊，核心幕僚其实之前就已经告诉大家说，其实这个讲稿很多人传说是姚人多来为他执掌，但是事实上蔡英文有很多部分他把它给修掉了，可以说是完全的蔡英文 style。蔡英文的演说充分展现个人的风格啊，那么最主要是在国家的方向，他的讲稿强调的是台湾主流的民意的走向是主权自主哦。然后创新除迂腐，蔡英文的讲稿完全不洒狗血，他可以说是独排众议哦。在旁边很多人在劝说，要有一些会让他感觉到很激愤的这个心情啊，提高那样的一个情绪上的感受。但是他把所有的有关于激情的，或是可能比较有一点洒狗血的，全部删掉。他坚持用他的冷静甚至有点沉闷的方式告诉大家这个国家会遭遇什么样的问题。那么延续着蔡英文一贯的冷静跟沉闷，坚持如实的把他心中的政治呈现在就职演说当中，那么也让大家一起来努力。他认为呢，这是一个全民团结为国家奋斗的时刻，所以谈到的治国方向、经济结构、强化社会安全网、落实公平正义、区域和平稳定跟外交与全球。好，来寇姐，这个总统真是难当啊！从这个稿子还没有开始写呢，就有各方的期望，从最左到最右。那今天你看这份稿子啊，你的评分是怎么样？他在我们的预期当中哈，没有意外。但是我认为他在他的发言里面，当然他要为年轻人开拓一个未来，就是令人感动的。而且他说，他这个政府是解决问题的政府，我觉得这也是非常的务实的。他并没有开出太多的这个远端的彩霞。那他对于选前的政见的承诺，几乎可以说少见的总统是这样子做的。因为选前的承诺，他在他的这个演说里面表示，我们都已经有一些架构了，比方选前的长照啊、年金改革啊、转型正义啊、这个真相调查等等，他都有具体的说明哦。年金改革委员会然后这个调查真相这个委员会在总统府成立。此外呢，他对司法改革也做了一个司法改革国事会议的宣誓过去我们并没有这个具体的听到说要司法改革国事会议。我看这个现场的直播，当他讲到司法改革国事会议的时候，全场是暴涨的这个掌声，这个掌声是超越了其他的任何的这个几乎每30秒就承诺。不过他讲到司法改革的时候，现场是反应更为激烈、更为激动啊。那我相信司法改革果然就是人民的认为司法不独立的80%几的一个实体反应。所以司法改革国事会议，我觉得这个也是我们所期待的。尤其是本人有非常多的案件在这个法院跟地检署当中，我真的我的感觉就是台湾的这个司法被有钱人掌控，这更可怕啊！这一点将来我们再来这个讨论。很多人这个引颈期盼的是他对于两岸关系的这个说法，那他也没有意外。不过他把中华民国宪政架构讲成了中华民国宪法。那我去查这个宪政跟宪法之间的差异，当然宪法就是那一本宪法哦。宪政架构是这个一个权力者这个他在一个基本的一个权力的经营之下的一个概念，所以他提出中华民国宪法，而
在一个用词上面改变了他在 CSIS 所讲的宪政架构，我觉得这是一个还蛮微妙的一个诉求。这个诉求可以各自解读。中华民国宪法有增修条文呢，对，那增修条文的第一条提到在国家统一之前，那这个可以满足哈某些统派人士的心理。那但是中华民国宪法当中的主权自主跟这个中华民国宪法由台湾的人民来决定自己的未来，我相信也是他的一个最大诉求。我认为他的最后一句话非常令人感动，因为他说等待已经结束，那未来要开创大家的自己的前途，然后我们要一起做幸福的台湾人。对，他引用了岛屿天光的那一句话，那天已经到来，勇敢的台湾人。对，包括了美丽岛的这首曲子。其实因为美丽岛的这首曲子的作曲胡德夫先生意外去世的时候，我不知道你们那时候可能在读书吧，现场很多年轻世代。那对我来讲，这个美丽岛由于是杨祖君所演唱的，杨祖君大概是我们那个时候大学毕业前后最有名的一位人士。我觉得今天没有出现杨祖君有点可惜啊。那可能是因为我不知道什么原因了，但是以前唱美丽岛就是一个后来就变成我们大家偷偷的这个做的一件事，甚至于这首歌还被认为是一个台独的歌曲。最近这几天我把歌词拿出来看，我觉得非常感动，因为我们这里有勇敢的人民，我们这里有无穷的生命，那我们这里还有香蕉，还有玉米，还有玉兰花，结果今天在现场在分送香蕉。今天的这个活动我是看电视哦，我没有到现场，但是我觉得终于我们这个中华民国是人民的国家，连我们这个总统也是属于人民的啊，因为他就像从群众当中走出来的一位领袖，我觉得很感动，非常非常感动。当然我们要监督，我今天早上跟柯以正导演对话访问他，我说你对民进党政府有信心吗？他说有一半，我们两个互相加油，加起来就一了。另外一半来监督这个政府。给来时代力量主席黄国昌。其实今天参加这个就职典礼，我相信这不仅仅是蔡英文总统他个人的就职典礼，象征的是整个台湾新时代的到来。那我觉得刚刚主持人跟柯侯姐分析的都很好，就整篇演讲稿当中让我印象最深刻的其实是务实跟稳健这一个基调。那有很多重要的议题在选前蔡总统他已经提出来过了，包括了有关于年金制度，包括有关于司法改革，包括有关于转型正义，这个都是他今天在前面三个主题着重在台湾未来的整个经济发展、公平正义还有社会安全网络的建立上面，在里面当中做了非常多具体的铺陈。是，那我相信对于所提出来的这一些改革的愿景跟方向，绝大多数的台湾人民都会100%的支持。那我们接下来比较重要的关键是说，当这一个又一个的共识会议或是国事会议结束了以后，如何的具体来落实，这才是接下来最重要最关键的考验。那至于说在两岸关系上面的铺陈，事实上刚刚柯侯姐讲的也没有错，不过在整篇演讲稿当中，因为我是中文英文两个都有看，他除了有提到中华民国宪法，事实上他还是不管在中文还是在英文都还是提到他去年在美国所提到的所谓的 constitutional order，整个宪政的体制或者是宪政的秩序。那其中在所谓既有的基础上面呢，他罗列出了四点我觉得很重要。第一个，九二会谈的历史事实它的核心是求同存异而不是一中各表。那第二个，对于过去在所曾经有过的互动跟往来，过去所成立建立的基础，蔡总统他也没有全盘的否定，某个程度上面你可以说他展现了他的心胸。那第三个就是我刚刚所提到的中华民国的宪政体制，在这点上面他是用宪政体制来表述的。但是我觉得最重要的是第四点，
是台湾的民主原则跟普遍的民意，他很清楚的告诉大家了台湾的核心价值是什么。台湾未来要走的方向，可能必须，当然必须要由台湾人民所共同来做决定。那因此，今天在整篇的演讲稿当中，我会觉得就内容的分布上面是非常的完整。那只不过说，如果真的我们要稍微吹毛求疵，希望再多提一点的话，我觉得有两件事情，事实上未来蔡总统可能在施政的时候可以再多加的琢磨跟考虑。第一个是宪政的改革。对，因为在太阳花运动结束了以后，我们提出了公民宪政会议的诉求。那去年事实上我们的立法院也曾经一度努力要开始推动宪政改革，包括18岁的公民权等等的问题。那只不过说那个时候可能在国会的席次上面还是中国国民党占多数，即使连18岁的公民权下修这么中性的议题都没有办法完成改革。那当我们一方面在强调现行的宪政体制，一方面又重视人民决定自己未来权利的时候，对，那怎么样让台湾人民有一个机会由下而上的开始来进行我们宪政制度的检讨跟宪政的改革，我会觉得这个或许是未来蔡政府在施政的时候可以着重的面向之一。那第二个部分事实上是有关于劳工权益的保护。今天蔡总统他说他希望建立一个更好的国家为我们年轻的后世代，那这个目标的标举我非常的赞成，听起来事实上也让人非常的感动。但是在现实上面他也很务实的去认知到说他可能没有办法在很短的时间之内让年轻人一开始整个薪资获得马上的改善，他特别强调了说请大家给他一点时间。那我觉得只要有改革的决心，有具体的措施，这些时间大家都愿意给的。但是可能更具体的事情是说，哎，就有关于劳工权益这个问题的铺陈上面有什么样具体的作为。因为去年蔡英文女士在竞选总统的时候，她有一个政见让我印象非常的深刻，而那个也是我们之前所曾经提出来过的诉求，就是要制定最低工资法。那这个最低工资法的制定牵涉到了现在对于整个基本工资制度，不管是在审议的过程或者是在计算的标准上面，它的不透明，它的不明确，跟现实上面所厘定出来的基本工资没有办法去满足一个人在现在社会生活上面最基本的需求。那我会希望说，未来整个政府的施政去强调解决问题，把重点放在内政，这都是非常好也很正确的方向。但是对于劳工权益的保护，希望能够看到我们林权所率领的内阁能够有更令人耳目一新的表现。好，今天这个就是演说，其实一贯的非常蔡英文他的理性，他的沉闷。那只有在后面那个美丽岛的那个整个的高潮出来的时候，不要忘记，不要忘记，然后雷虎小组这样子哇上去划过这个长空啊，然后在台下有很多的看到原住民的表演，然后我看到陈先人这个副总统的这个神情也都差点这个眼眶都要红了。那丁宇委员在这个现场你也观察到，其实掌声最响起最多的其实在司法改革那个部分，但是在蔡总统谈到转型正义的部分，他讲到要花3年去调查，其实那个时候文政马上的反应就是说3年才调查然后才开始，那会不会已经有点太晚了？事实上转型正义有很多事要做，不过我今天刚好坐到海景第一排，因为海景第一排，所以我坐在第一排看到萧波块，就下面我前面不是萧波块，都阿兵哥还有一些表演团体，那个感动来自于什么呢？在那个场域你不会觉得那个是蔡英文的啊，你也不会觉得那个场域是某一个大官的，那个场域其实是非常的人民。对，然后表演的形式特别把外配这一块的表演元素放得相当的程度，我看到那一段其实是很感动，就是他是我们最新一代的移民。对，然后等到蔡英文总统演讲的时候，他的调性是朴实冷调一致，也就是冷调的冷调性的调，不是冷调的调，不要害我。就是说他那个演讲的内容，你如果持平去看的话，他这个演讲不会制造问题。他的演讲把承诺又重复了一次，很少总统在就职典礼把自己选举的政见拿来再讲一次，因为那个大家会往那边去检视他了。那除了这以外呢，在他里面提到司法改革那一块的时候，他演讲还是这样点点点，对，讲到司法两个字改都还没出来哈，掌声就台下就已经有一波掌声，然后一直往外围去滚，滚到最外面警服门那边去。你就说台湾人民对司法的不信任跟要求改变的迫切感是很重的哈。那转型正义这边也是，
所以他说提到要在总统府内设置真相跟和解委员会府的层次，司法他讲十月份要召开司法国事会议。你听到这里哈，像我们在立法机构，我们大概就知道他前面前置作业应该已经作业完了，就是至少步调都想完，要不然怎么定出十月的？你定出十月一定是想到了要哪些人，要哪些提纲，而且司法改革不是法律人自己的司法改革，对对对对，是要符合全民期待的司法改革。那这里面有没有陪审人制度会进去？我不晓得，就是说他这个改革内容听得出来有准备。那真相调查这一块，因为有对照面，就是国民党的抗拒这一块，对，所以在真相的调查、档案的解禁等等等等，我觉得除了总统领导的行政部门以外，立法机关要配上来，三年会太久了，但我觉得现在已经在启动，三年内应该可以做一些事情。我最后提一个，就是说他在处理两岸这一块的时候，他把它放在跟国际事务一块，对，他先说我身为中华民国宪法选出来的总统，我要捍卫 territory， 还要看主权，我的领土跟主权，所以东海南海我不会放弃，但是搁置争议，共同开发。下面峰回转就转到1992年的会谈的史实啊，跟求同存异，把九二共识定位在求同存异，跟原来马英九走的路史是九二共识一中各表，到最后只剩下九二共识，到最后只剩下一中，没有，他没有谈共识哦，对，没有共识，所以那个很明显就是把国家发展的方向往另外方向调整，而这个调整，它的剧烈程度又没有大到会引起纷争。我如果是老共哈。地动山摇，真的，他要地动山摇也会觉得有点摇得莫名其妙，人家没怎么样，你不摇又好像有点不太一样，自己摇。所以这一个奥妙的处理，我觉得对台湾国家的发展是有帮助的。他最后讲说，黑吉刚哈，今嘛就是黑吉刚，现在那一天到了，勇敢的台湾人，我们要一起来捍卫这个国家的自由，我们这个国家的发展靠我们自己来捍卫。整场来讲，其实如果这段历史一起走过来的人我还特别抬头看了一下我隔壁另外一排的彭明敏先生，其实他们那个表情的肃穆跟动容，其实你看到会感动，就是很多他们走过那个不可能的时代，对对，抛头颅洒热血的时代，来到今天见证到这一刻，我觉得今天这一刻是2300万人不分族群蓝绿应该共同值得高兴跟骄傲的一刻。我再补充一下，就是说在两岸的那个描述当中，其实它是非常微妙的，因为第一时间中国社科院的台研所的所长周志怀就已经开始自我解读了。那个今天这个蔡英文的关于两岸的这种说法，就是蔡英文的说辞有可以各表。那这个中国大陆这个方面，他就把这个《中华民国宪法》跟《两岸人民关系条例》嘛，那他们呢这个怎么去解读蔡英文？将来因为你必须跟中国互动，那这个所以他们的解读就是《两岸人民关系条例》里面。是有大陆地区、台湾地区，这是周志怀哦，他算是非常资深的，有这个权威的学者。他提到了说，条例总则说主要是规范国家统一前两岸人民的往来，统一的概念出来了。第二，条例名称是台湾地区与大陆地区一个国家两个地区的含义也出来了，反而就是说有了下台阶。事实上，从今天早上我看到《环球时报》的社评他就开始说，这个蔡英文啊，比那个。陈水扁乱搞好啊，这个陈水扁有法理台独，这个蔡英文呢今天呢的发言不是很讨人厌啊，好像在寻求柔性台独啊，那以后呢我们呢就要注意柔性台独，这个是环球时报。那周志怀他算是一个学者的指标，是，所以我觉得怪不得今天股市到最后是在蔡英文的这个演讲的时候是上涨的。换句话说，九二共识真的寿终正寝了，然后呢在其他的空间当中，两岸又开发出一个属于台湾人民、属于民进党的政府跟民进党的国会，还有民进党支持者跟一些其他的一起愿意融入这个中华民国民进党的总统的这个国家，要跟中国发展另外一层的关系，而这一层关系居然是这样子破冰开始。这是周志怀今天这位大陆的学者他的最新接受访问的时候的说法。在积极发展经济的同时，亚太地区的安全情势也变得越来越复杂，而两岸关系也成为建构区域和平及集体安全的重要一环。这个建构的进程，台湾会做一个和平的坚定维护者。
积极参与，绝不缺席。我们也将致力维持两岸关系的和平稳定，我们更会努力促成内部的和解，强化民主的机制，凝聚共识，形成一致对外的立场。对话与沟通是我们达成目标最重要的关键。台湾要成为一个和平的积极沟通者，我们将和相关的各方建立常态紧密的沟通机制，随时交换意见，防止误判，建立互信，有效解决争议。我们将谨守和平原则、利益共享原则来处理相关的争议。我依照中华民国宪法当选总统，我有责任捍卫中华民国的主权和领土。对于东海跟南海的问题，我们主张应搁置争议，共同开发。